形成了0比1，我们蓝队1分暂时领先哦。哇哦，想不到我们蓝队今天的士气真的是非常的高昂啊！好，准备好第2回合，请开始。刚刚蓝队的杀球相当的强而有力，不用把红队同学都招架不住哈。哎，这时候我们红队同学要出什么高的战术来反败为胜呢？哦，这时候我看到我们的红队同学亲们觉醒开了，这个蓝队同学你们要小心啊！哇哦，这么快，哇哦！又轻而易举得到了1分哈，那现在的比数呢，已经形成了0比2，我们蓝队同学已经平排喽。好，第3回合，准备好，请开始。哦，这个球也接得住哦，我的天哪！好，那时候他们我红队同学说来个奇迹逆转胜呢，还是我蓝队同学获得我们的冠军啊！来，这个拿去的掌声，包括还有尖叫声，跟他们鼓掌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哇哦！我们蓝队同学再次打破僵局，最终的比数呢已经形成了0比3，恭喜我们蓝队获胜，来给大家掌声鼓励。我们来个同学，你让我继续道歉，来队同学到4胜的第1分，我们蓝队拿下还得1分，哇，太厉害了！来，这是我们红队的皮皮，来有快速回传，一定非常惊险的英雄，哇哦，非常厉害！是我来个继续的得1分了，哦，大家看，哦，这个比数已经形成2比1，我们蓝队已经落后之后，他们红队来上来，哇哦，哇哦，最终的比数呢已经形成了3比1。恭喜我们的红队获胜，来给大家掌声鼓励。好，那我们球类项目比完后，接下来进行到我们体操项目的比赛啦。那么做体操呢，评分权都在各位同学手上，大家帮我们看一下哪一个同学做的动作最标准又最确实。首先，先给我们红队一次掌声鼓励。我们蓝队今天好像悄悄的不知道要做什么呢？好，感觉我们蓝队今天好像非常紧张，他需要一点热身一下哈。那可能我们红队同学已经烧的要，哎，左，哎左，再右，再左，再右，很好，上，再来360度大风车，来你们掌声越大声，他们转得越快哦！哇哦，速度2台直升机，好像有人出彩了哈！成事不足败事有余啊！你不如跟他下来帮我，你看越帮越忙哈！好，那我们现在红队表现完了，那现在轮到非常害羞的蓝队同学哈！哇哦，感觉我们蓝队同学今天好像要拿什么法宝来获得这项比赛的胜利呢？好，来，也给我们蓝队同学来一次掌声鼓励。我们蓝队好像带了一个双人项目的演出，想必要带来一个具有高度默契性的表演。那如果中间有什么小小的烂场跟动作不协调的话，到时候少扣分哦。好，学生们准备好，请开始。来，左，右，再左，再右，再左，再右，很好，上，再来360度大风车，来你们掌声，掌声尖叫声越大声的话，他们转得越快哦。哦，就屁股2台直升机在地上旋转的太厉害啦！来，谢谢，掌声鼓励。哦，好，那么接下来就是轮到你们评比的时间了哈。来，我们2位同学的身手都真的相当领先哦。各位同学要好好认真啊，怎么这样子？那现在比数已经形成2比2平手状态，那得到我们冠军呢，会获得海狮牌照券1张。哦，现在有人已经金牌送到冠军10分出去了。我们比赛终于结束，来给大家掌声鼓励一下。各位同学，选手们准备好举起擅长的骑士步枪，力量、速度一气呵成，哇！来给掌声鼓励一下。好，那这时候我们的皮还要带上叫做深水炸弹，哇！为什么叫深水炸弹呢？刚刚这种情形，那我们再做解释，来第2个红红线。
哈。好，那么接下来又轮到我们蓝队哦。但是呢，蓝队同学今天要带来一个具有非常神秘感的演出哦。有多神秘呢？不瞒你说，全世界只有2头海狮才会做得出来哦。想不想看？想看的请举手一下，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哇哦，全部人都想看哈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把你的目光转移到蓝队的大牛身上呢。当我数到3的时候呢，一起看好大牛的脸部表情动作哦。来，大牛，1、2、3，大家有没有看清楚？有没有看到的？没有看到，请再举手一次，我看一下好不好？哦，还蛮多人没有看到哈。没关系，那我们再来一次哦。这时候要拿出你们的手机、相机还有摄影机来捕捉这个非常精彩逗趣的画面哦。来，1、2、3，掌声鼓励！哇哦，真的相当的可爱哈。好，那现在轮到我们红队同学，还有什么动作要表现要展现一下呢？皮皮有吗？叫你平常多做练习了，可是我们的多多好像今天有准备哦。来，这时候看我们多多还要带什么个人特殊才艺呢？来，准备好，开始！1、2、定，你有厉害不？来，滑上个腿嘞！好，那么现在我们第2堂的体育课程呢，就要这边告一个段落。好，那我现在我们宣布第2堂课说声下课喽，拜拜。哦，他在那边哦，实在是太有精神了，不愧是我们。欢迎同学。哦，是不是都相当漂亮啊？好，那就为大家一一介绍一下哈。在我左手边呢是我们 Lisa 同学，而在我们的右手边呢就是我们小不点同学哦。他们今年都是10岁，也都是加州海狮的品种。那到这边呢，大家一定都会有疑问：这2只海狮呢，跟刚刚那只大熊比起来，同样品种，同样年纪，但是它的 size 为什么会差这么多嘞？来，有没有知道为什么呢？好，大家仔细看好哦。好，我们的海狮同学的耳朵跟人类一样有外耳壳。那么接下来呢？那我们海狮同学为了要欢迎大家来到我们晃晃小学堂。好，那我们今天 Lisa 跟小不点呢，准备一首非常好听的欢迎曲要给大家听哦。那么在唱歌之前呢，来，各位同学伸出你们的双手，跟我一起打拍子哦。来，准备好，开始。又准备好，真高兴的见到你，满心欢喜地欢迎你，欢迎，我们欢迎你，掌声鼓励！哇哦，好不好听？好听哦，我就知道我唱歌非常好听哦。好，那么我这样子好，那么接下来呢，就是我们顶上动物的时间啦。那等一下呢，我们班上这2位小老师会挑战顶上动物的时间哦。那只要把这个球抛在我们海狮的头上，定超过3秒钟，这个动作就完成哦。那现在从这一位开始来 ，OK 了吗？好，准备好，看我们的小不点会不会挑战成功了？准备好，开始，来，1秒钟、2秒钟、3秒。哇！恭喜你完成了进入不是抛给我哈，真的是好。那现在轮到我们的 Lisa 同学，看看我们 Lisa 同学有没有做好准备呢？来，准备好，请开始。你好像都没有在认真。好了，再点下去啊，下午就要那种。真的是好，那没关系。那现在刚刚在这么近的客人是刚才唱的过程中，你们有没有看到海狮的牙齿呢？有没有看到？但是你们想知道海狮牙齿有几颗吗？30颗、40颗，还是50颗？那不然这样好了，那现在请班上这2位同学帮我们算看海狮牙齿到底有几颗哦。来，准备好，开始。这边同学可以顺便看一下哦，那个黑色的就是他的牙齿哦。好，等你们有答案的时候，记得来跟我讲一下哈。这边同学有没有看到他的牙齿？那个黑色就是他的牙齿哦。好，停。
来，我先问一下这边的同学，好了，你们有算到几颗呢？有算到几颗？还是都在拍 ？OK，晃晃小学堂，我们改天再见喽，拜拜。